大家好，我是尤恩妮老师，在我身边的这一位呢是杨庆永同学。今天很开心呢请到阿永同我们介绍图书、哦。我知道阿永呢很喜欢历史，也都看很多历史书。今天他都有一套跟历史有关的书想介绍给大家看、哦。这套是什么书呢？我今天要介绍的书是关于讲如果历史是一群喵。如果历史是一群喵这套书呢，我知道已经出到去第八的了。咁咧，我哋图书馆都有呢一套书，好多同学都中意睇嘅。阿荣可唔可以话俾我哋知，点解呢套书咁吸引嘅？系呢一系列嘅书咧，以通俗易明嘅文字及生动嘅图画，完美咁解决咗以往我哋认知里边十分之枯燥嘅历史书籍嘅见解啦。咁佢以一个以猫作为唔同类型嘅猫作为主角，咁可以让唔同朝代的事件呢可以很生动地表达出来，尤其是在三国袁绍篇的一个人物。我知道你想讲哪个，是不是袁绍呢？我听你介绍过很多次、哦。是这本书又充分地反映了袁绍这个特别的人物设定，他甚至充分地反映了义亦则天下家无，信则万事皆忧这个特点。阿荣啊，咁我可唔可以问下咧，点解你觉得读历史咁重要嘅？《青人春行城》系佢嘅名著《文史通义》里面指出，能具史识者必具史德。我哋可以透过睇唔同嘅历史书，可以鉴古至今嘅。哦，咁咧，今日阿荣同我哋介绍嘅呢套书咧，我都觉得好有趣啊，亦都咧可以改变到咧。我哋平時聽同學仔咧，對於歷史嘅覺得好黑板啊，或者好沉重啊嘅印象咧，我諗都可以擺脱咗喎。咁好多謝咧，阿永你同我哋介紹呢套咁有趣嘅書，希望咧同學都好似阿永所講，我哋多啲接觸歷史，去鑑古知今咯，好唔好啊？希望將來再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啦，再見。拜拜。